干咳多见于咽喉炎，一般的局限在感冒的初期，也有可能是过敏性咳嗽。湿咳多见于肺炎、支气管炎或者支气管扩张。气鸣样咳嗽结尾的像气鸣，持续的时间长，家长朋友们需要尽力带一颗赶紧送医。像小狗叫，经历急性喉炎，要赶紧就医。